不错啊！这位美女，我见过你是最有品位的啊！来吧，觉得那几头牦牛比本人我帅的，掌声见证是那是有多少？吃饱了吗？今晚的晚会到此结束了。来，开个玩笑哈。来，刚才呢给我们的所有的卓妈们送了福利，接下来呢得给咱们的所有的扎西们送福利的时间也到了啊！来吧，接下来所有的朋友们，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有请出来我们家最漂亮的4位卓妈，把一段起源于雪域高原的雪域踏歌送给现场所有的朋友们。来吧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掌声带动音乐。